迷雾荒岛地下城的上方街瓦直接拿下 BOSS 房顶，我是米卡，学会之后一把轻松几百万，直接来到2楼，没错，就是这个栏杆，蹲着慢慢往上挪，到这里拉疾跑一直跳就可以上来2楼了。手残党可以在这里当老六，进阶党来到我这里，这里难度系数跟上机场桥顶的最后一步差不多，慢慢往外挪，挪到房檐边上，对准下方房檐拉疾跑跳过去。过来之后蹲着往右走，来到我这里站起来，触发攀爬就基本上大功告成了。最后我们沿着水管走到最后，来到这里就可以直接上来了。在这个上面当老六，你就是世界的王，是秦始皇，是小鸟的娘，你是孤独的狼。